Hello.就在那时，我变得不再幼稚。就在那时，我想重新开始。200年后，这里什么也都不是，宇宙里有什么不是暂时。就在我要离开这个瀑布时，我突然游得更加轻易。晚上折射到池底的灯光很美，但是我都要离去，不留恋到白时。